那我的妈妈啊，她就在世的时候都一直交代，她说她困困要等，她在睡梦中离去，还真的呢。我们就有一天要叫她起来吃饭的时候叫不起来，送到医院的时候，医生说那个脑部整个都是血。信仰负重在人间，一点可以去绘画，天官五财神我老板。生命富足，身心光明，我是圆圆满满的圆心师姐，天官五财神就是我的老板。在这里，我将替财神爷把话传达给各位观众，希望大家能够从中获得启发。今天想跟大家聊一个比较特别的话题，它是关于我们常常心里会这么想，我们人到底可不可以知道我们什么时候离开人间，包括我们离开的方式会不会好痛哦。我想每个人在想到关于死亡这件事情，绝对是想一下，不敢再想下去，有可能是你身边也许有这种伤痛的离别，让你心伤，你想不下去。更有一种状况是，我也害怕我在诅咒我自己不好。所以今天这个话题啊，我们应该公开来想一想，因为其实我们要如何定做自己的死亡方式财神说是 OK 可以做到的呢？它就如同是佛经所说的预知时至。好，那首先呢，我们今天就跟大家来分享第一个关于我的父母离世，我所学习到的关于死亡这件事情，以及如何安排死亡。我的父母在中年的时候生下我，我妈生完我的时候都42岁了，所以大概我读国小，她50几岁的岁数，她就常常跟我讲说，其实好活不如好死啊，要用个舒服的方式来死亡。可是我也不明白到底怎么死。那后来一直是我的父母，他们有宗教信仰，他们知道说我们可以借由念经啊、拜佛啊，对佛祖的信仰，可以相信我们死后会到西方极乐世界。他们就常在讲，他们希望未来他们能够在睡梦中离去，就像佛经典记载的，我就困困啊等。好，那我们就来讲真实的状态。还真的，我的父母从他们生下我之后，大概有将近40年的时间，都是在认真的修炼自己啦，也吃素也念佛这样。我爸爸在要走之前，算是感冒引发肺炎，那时候他也年纪到了80岁了啦。那其实他有感觉到他好像撑不了这一关，但是他撑着，他觉得要陪我们吃完年夜饭再走。然后还真的，他陪我们吃完年夜饭，他晚上不舒服了，然后我们带他去就诊。那在就诊的这一段时间里头，总共有10天的时间在医院。那后来他往生的时候是各个器官衰竭而走的，但是他的意识是清楚，他在要离开的时候，他是能接受的。他在这个过程，他也是非常坚定他的信仰，他就开始一心为自己诵念佛号，伴自己走最后这一程。那其实说真的，观察他的生命过程，从他中年之后开始，他的念头想的就只有一个，就是他专注在他的信仰所告诉他的，他可以去极乐世界，他有那个机会，只要念佛、吃素、做好事，在临死之前，他有非常强烈的信仰。所以我记得我父亲要走的时候，刚好因为我有工作，那他人在医院，那我用电话道别说，爸爸，我回到家里来等你。于是爸爸送回家里之后，我们就用了佛教的方式，让他在家里断气，也诵念8个钟头的佛经。其实因为你自己的亲人就躺在那个床，他是死亡的样貌，其实你要为他诵经的时候，说真的，你看到他的遗体，你是会哭的。那呢，这时候只能跟自己讲，我们别看他，我们专注在诵念佛号。那个时候也很特别，有个神奇的感应，就是后来我们8个钟头到，刚好我就听到爸爸跟我说，好了，可以了，圆满了。刚好葬仪社的人也来穿衣服了，所以就觉得时间都衔接的刚刚好。那帮爸爸穿衣服的时候，他的身体也是柔软的。通常人死亡之后身体会僵硬，但没有用他喜欢的方式来送他这一程的时候，往生的状态都如同佛经所记载，就是身体的柔软如绵，还有包括往生的8个钟头之后头部还热的哦。那也看到他的遗体是笑的，就觉得哇，好不可思议，脸是笑的。所以这个是我看到要送佛上西天不困难呢，不见得说我们找一大群法师邀请高僧大德来家里诵经哦。所以他虽然说往生我们是难过，但是我现在回想起来是很开心，总觉得说哇，能够陪父母走最后这一步，真的很与有荣焉啊。原来用他喜欢的方式，他也能离开。好，这是关于我父亲。那因为有了我父亲的成功上西天的案例之后，我妈妈也很确认，原来这样可以上西天。她也说她也想，因为他们想这件事情也想了很久了，想了20-30年都想这么做。阿直就是说我们没有成功的案例演出过，不晓得。那后来我爸爸往生隔2年之后，我妈在往生之前她有失智症，她刚好就跌倒，脑内积血太多。那我的妈妈啊，她就在世的时候都一直交代，她说她困困要等，她在睡梦中离去，还真的呢。我们就有一天要叫她起来吃饭的时候叫不起来，送到医院的时候，医生说那个脑部整个都是血，所以她要么就开刀，但是开刀也不见得能够活。所以那时候我们就面对，好吧，这么老了也80岁了，要开刀算了啦，别开他刀了。那我们就跟医生说好，那要把妈妈带回家里睡觉。就我妈
妈妈就回到家里睡了14天。这个14天的过程，其实她就是在睡觉，就播送一些我们妈妈喜欢听的佛经乐曲陪她睡觉。可是很奇怪哦，因为我们跟她说话，她也会有回应，她的回应可能是眼皮动一下，或是手动一下，脚动一下这样。那她有时候她的身体也会不自觉的抽搐。那所以那个时候我们好想叫救护车把她送回医院，可是这时候救护车如果一叫，她可能会被强迫插管。我妈有交代她不插管的，然后我们只记得说，因为妈妈太真实了，可是又知道不太可能会苏醒，所以我们就陪伴她。那到第14天的时候，她的血压急速这样往下掉，从正常的血压，然后一直掉到100又急速跳到50，然后掉到50的时候，我们就跟妈妈交代，妈妈先跟您说一下，你的血压下来到50了，那再往下掉，我们要来做往生的准备咯。我们一起来念佛。我们就3个，我跟妈妈道别完之后，姐姐跟妈妈道别，然后我先生也跟我妈妈道别。在道别的时候，我妈都还发了一个长气回应我们，仿佛是我们跟她说再见，她跟我们说再见这样。我们3个道别完之后，我妈就完全断气了。那其实我是很惊吓的啦，又再次来了个成功案例。那于是我们就开始一样8个钟头，我们不动她的身体，我们用佛教丧礼的佛化方式啦，葬仪社来帮母亲穿衣服的时候，一样也是身体柔软，头部温热。因为在佛经的记载，人往生之后可以摸他的身体的部位，哪边发热就可以知道他去到什么道。如果是脚心发热通常都是往地狱道去了。那如果是我们的膝盖发热，这个是去到畜生。那如果说是腹部，通常是进入鬼道啦。你再继续看如果是心脏这边发热，会是投生成人。那如果是关于头部这边的发热，包括眉心、头部这边的发热，会是属于去到天道。所以这边也跟各位分享佛经有这么记载啦。想知道更多财神爷的理念想法，还有我们怎么做会更好，记得按赞订阅开启小铃铛，让财神爷进入我们的生活中。所以每次想到我的父母，想到成为子女，你能够陪伴他，能够这样最终送他到上西天，真的很开心。这个是关于我父母他们教会我的。接下来呢，就要再跟各位分享有一则来自于我今年3月份真实的一个体验。这是关于一个天主教徒姐姐，她本身从小看我长大的，所以他对我是很信任。他在最后罹癌要离开的时候，我们有陪伴他走这个阶段。虽然说他是天主教徒，但是呢，他也愿意接受财神爷的引导。那时候他在癌症的末期住进安宁病房的时候，有一次我们去看他，他告诉我们说，他觉得他时间快到了。这个时候财神爷就上我的身，告诉他不要担心，你每一次觉得疲惫，眼睛要合眼要睡的时候，这个时候你还有意识，你就要跟自己讲，我是天主教徒，我要去到圣母玛利亚的身边。你就这么每一次要睡觉前跟自己这么讲，练习个几次，到时候你就是真的这么走。但是在你确定要走的时候，你要记得你要走的时候是会有光的引导。这个光的引导只要是金黄色神圣光芒的光，你就不用怀疑，相信它，跟着光走。但是我们内在坚决的信念就是我要跟着圣母玛利亚走，去到她的身旁，你就一定会去。后来跟这姐姐见完面，隔没几天，大概1个礼拜内，她的孩子就跟我们联络说妈妈已经往生了。那当然其实是蛮想念这姐姐，因为毕竟我没有陪伴在她旁边做往生的动作，我心里也会挂碍说不晓得她灵魂去了哪。那时候我就请求财神慈悲帮助我，让我去查她在哪边。当我查到她的时候，我就听到她告诉我不用担心，我已经属灵于圣母玛利亚。这个时候我听不懂什么叫属灵，但是后来我有回来问问她的子女，因为她的子女跟她去到教会有接触天主教，才知道说原来属灵于圣母玛利亚，意思是她已经去到圣母玛利亚的身边了啦。所以我们现在就跟各位分享，我们要能够做到佛经所说的预知时至，安排好我们的后事我们要有3个条件。第一个条件就是我们要相信真的有这个美好的地方，我们死后会去到那里的。那在第2个部分就是你必须要有宗教信仰。刚刚各位听了我的父母还有我的这个姐姐他们能够去到他们想要的世界，你人在世的时候你就要有强烈的信仰。所以建议各位只要是正信的信仰，不管是佛教、基督教、天主教或是回教都好，你就去信仰它。你在世的时候你要有你的信仰，并且你也要时时你的信念是维持在我如果死后我就是要跟我信仰的主在一起，不管是耶稣基督、圣母玛利亚或是西方三圣佛祖或是阿拉都好。那在第3个部分，你要做到一个很棒的修为。所谓很棒的修为，不单单是行善积善修福啦，主要是我们也要能够放下一些执着。通常我们如果说产生了执着，不愿意离开这个世间，其实相对的也会给子孙留下蛮多的担忧麻烦，甚至是你变成是游荡的灵魂。我也常常有时候我会跟财神爷聊一聊关于我自己个人的身后事的部分。我其实经过我的父母以及看了财神爷身边这些财神粉丝们他们曾经往生的方式，我就常在想关于我自己，我也希望可以很
努力修行，修到我自己知道我自己什么时候要走，在我要走之前办个 party， 把我就是好朋友、亲朋好友都叫来现场，大家吃吃喝喝，跟大家道别之后呢，再找个信任的人帮我做后事啊，也不办丧礼啦。这是我个人，不见得我个人的方式你要接受，因为我们要能够离开这个人间，要用自己喜欢的方式。所以不管你选择是海葬、树葬、花葬，或是传统的净灵骨塔啊，或是土葬都可以，只要你喜欢，你用你喜欢的方式来面对自己的身后事齁。其实当你是灵魂的时候，比较不会有执着啦。这边齁也跟各位说明一下，我们怎么面对要离开的这件事情，不管是我们自己的准备，或是我们协助我们身旁的朋友，我们在面对这件事情，首先要有4道，这4道就是我们所说的道谢、道歉、道爱、道别。这4句话就类似我们所说的谢谢、对不起、我爱你、再见。就像我父母，他们是生病的方式离开，那在陪伴他的过程，我也不断的在耳边跟他们道谢、道歉、道爱、道别。不管是我们陪伴我们周边的朋友，或者是我们帮助自己，也是如此。其实生死不是惩罚，它是我们新的旅程的开始哦。如果有一天啊，你能够感觉到，哎呦，时候要到了，也不要害怕啦。其实那代表你的灵魂也准备好了，也代表你已经圆满了我们生命的许多功课。祝福各位咯，再见，拜拜。被你影响了，也跟各位对，介绍。好，对，我就是全心的去会相信他所说的，他所做的，对。哎呀，好感动哦。对啊，所以他那时候打电话来跟我说啊，财神也来，然后我们要录制。我说，哎呀，你说啊，哎呦，才真是的。